原标题：敌对国家宣战时，双方的大使馆人员怎么回国？这里告诉你答案。自从有了文明，人类的历史就伴随着战争一道进步。战争其实也是一种解决冲突的办法，只不过这个方法的代价太大，一般没有哪个团体想用这种办法解决冲突，是以外交手段逐渐发展起来。现如今，各国之间一般都设有大使馆，以通达两国高层的思想，以消除误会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敌对的国家宣战时，这个国家的外交人员怎么回国呢？如果两个国家决定通过战争解决问题，他们会互相宣告开战。这时，外交部会约见敌国大使馆人员，通知他们撤离，会留下24个小时的时间，用来撤离双方的大使馆人员。这些人员会通过大使馆的车辆，该国自己安排的车辆全部运送离开。他们会有两种撤离方式，第一种是撤离到该国旁边的中立国家，第二种是如果没有中立国家，就直接撤回本土。这是在当今时代的处理方法，那么在真实的战争中不一定完全是这样的。就拿二战来说，美国和日本就没有宣战，更没有留下时间撤离各自大使馆人员，那么这些人是被如何处理的呢？日本战斗力突然袭击了珍珠港以后，就等于是对美国宣战了。被日本打疼了的美国人很生气，当然也很害怕，他们害怕在美国的使馆人员搞间谍活动，于是将这些人全部抓起来关进集中营里。而日本也采用了同样的方式，这些大使馆工作人员直到宣战后第二年才被交换回国。二战中，日本对中国的伤害最为巨大，战争开始后两国的真实情况又是怎么样的呢？说出来大家可能不相信，中日打了这么多年，死伤了这么多人，可是根本就没有宣战，也没有宣布断绝外交关系，而且是双方都没有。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呢？先来说说中国。在当时，两国实力差距非常大，无论是战术还是武器都不如日本人。中国军队大多拿着一战使用的落后装备，其次士兵的战斗力也差距悬殊。那时中国人普遍比日本人高，可是由于粮食短缺吃不饱，士兵们都非常瘦，连骨头都能看到，而日本人补给充足，一个个都长得很壮。当时蒋介石也认识到了日本人很难对付，所以他不敢轻易宣战，一旦宣战了，在日本的大批中国人就必须要运送回国，可是没有那么多船去接他们。而日本不同，他们可以把侨民全部转移到各国的租界，在租界里中国军队根本就管不了。再来看看日本的情况，日本人不宣战当然也有他的打算。第一，如果日本宣战，国际上就会对开战双方进行制约，限制对两国的进出口，这对资源基本靠进口的日本来说根本承受不住。为了有足够的资源维持战争，日本人也选择了不宣战。第二，日本人进行的是侵略战争，害怕被别的国家谴责，他们要封锁消息，如果宣战肯定会受到舆论的谴责，这对他们是不利的。第三，日本人刚开始打的顺利，可是打到武汉的时候就前进不了了，战争进去了僵持阶段。这时候日本人就把汪精卫扶植起来，认为汪精卫的政府才是中国的中央政府，所以他们不能对不认可的政府宣战。不管怎么说，两个国家一旦打起战来，什么样的情况都有可能发生，不可能完全保证双方大使馆的安全，特别是对人民的伤害就更为巨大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